看到了希望。他还是觉得太棒了，太棒了，有那种感觉，只不过没说太棒了。嗯，还是有一些小的问题要去调整。那个扑克牌又是给我看，就直接摆好姿势，看个牌，对，然后，对，哇，对。姐姐们，你们就是气质出来了，范儿出来了，但是动作不整齐，太明显，我觉得还是要弄整齐一点。娜姐对形变化还没有记住，四位姐姐嘛，就有一位姐姐动作不对了，太明显了。好，哎呀妈呀，这失误太不应该了，少数了一个 I believe in peace， 那就拼命的练吧，已经没有任何可以挽救的，能救我的只有多练多练再多练。12:45了，走吧。咦，这个不是我们家来的？哎，是，走吧。有人呢。哦，他们在耶。哇，他们在看电视，一家人。欢迎回家哦。好累哦，没有想到我们这么勤奋。你们都 OK 了吗？哦，舞台是一个六没呢，明天要走。我真的觉得这里乘风破浪姐是个健身课堂，体力活。我觉得我来这个节目让我天天唱歌我又不乐意，真的，结果一唱跳上了吧，我突然发现岁数不饶人，真的不行。但最后加练了半小时，加练，对，明天还练，还练，明天你们还得给我练了啊，还要练吗？再练一会儿吧。再练一会儿是吗？对啊。再练一会儿吧。还以为自己多努力，说明儿来人，说现在。来，呱呱呱！我看出来了，我跟宁静就是在这瞎咋呼。咱俩就是一纸老虎，叫嚣半天。哎呦，真的不行！我跟你每天，纸老虎可脆弱了。我们俩师姐，你说何苦呢？咱们就是来陪伴他们来了。你们已经很抗造了，是的，非常每天练都那么多小时。我今天到最后结束的时候，我已经记不住动作了。